众所周知，中国和菲律宾之间一直存在着南海问题，而美国也一心想要在相关问题上做文章，企图制造事端，从而打击遏制中国的发展。日前，美国巡洋舰闯入中国的南沙群岛，中国南部战区海空力量第一时间将其驱离。点个关注，我们接着聊。据人民网报道，近日南部战区发布声明称，美国主力导弹巡洋舰钱斯洛斯维尔号在没有得到中国方面允许的情况下，擅自闯入中国南沙群岛附近海域。中国方面第一时间发现，便立即组织南部战区的海军和空军兵力对其进行跟踪和监视，然后予以警告及驱离。对此，中国方面强调，美军行径严重侵犯中国主权和安全，是其大搞航行霸权、制造南海军事化的又一铁证，充分说明美军是不折不扣的南海安全风险制造者。需要注意的是，该巡洋舰擅自闯入中国南沙群岛附近海域之前，中国方面还曾发现2艘美国间谍船，分别是测量船汉森号和监视船忠诚号。其中，汉森号在之前一段时间里一直在南海岛屿附近徘徊，并且特别活跃，在执行相关任务的可能性很大。而另一艘忠诚号也有在南海附近航行的记录。毫无疑问，美国近期不断派出各式军舰在南海活动，是想重返菲律宾。要知道，菲律宾前任总统杜特尔特任职期间，放弃了对美国一边倒的外交政策，开始和中国合作，将南海相关问题放在了一边。这也让一心想要在南海问题上拱火的美国无从下手，美菲之间的军事合作力度也因此下降。而在小马克思成为菲律宾新任总统以后，美国看到了重返菲律宾的希望，菲律宾和美国的交往也开始多了起来。前不久，菲律宾国防部发布消息称，在美国的提议下，菲律宾和美国将根据相关合作协议再增加5个军事基地。同时，菲律宾方面还考虑在接下来2年时间里兴建更多军事设施。菲律宾的这一举动等于变相的让美军半永久驻扎在菲律宾，用来做什么？不言而喻。不仅如此，前不久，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在访问菲律宾时，还恶意挑拨中菲关系，声称在南海问题上，美国愿意同菲律宾站在一起。如果菲律宾军队受到了攻击，美国必定会予以帮助。同时，哈里斯还强调自己支持南海仲裁，并且还登上了所谓的靠近中菲南海争端的巴拉望岛。可以说，哈里斯此举就是在挑衅中国。总而言之，美国一心想要在南海问题上做文章，是对日益强大的中国、逐渐成为亚太地区地缘政治主角之一的恐惧。不过，在当今社会，继续走霸权主义的老路是根本行不通的，而中国也绝对不会屈服于美国的霸权。好的，感谢收看本期节目，我们下期再聊。